你们都说金箔泥很好看，所以今天我要挑战用1000张金箔纸做一块全网最大的金箔泥，拿出我前2天做的软玻璃，一张一张的给它贴上去。这个金箔纸真的太轻了，所以每一次都要小心翼翼的，只要有一点点风就会飞走了。所以我全程都没开风扇，可把我给热坏了。哇，满满一手的金箔纸摁下去也太爽了吧！我用了整整2个小时还没贴完，不知道1000张金箔纸做出来的软玻璃是什么样的，好期待啊！在我奋斗了4个小时后，这个金箔泥终于完成了，还是非常好看的，而且捏着也超解压。最后来个炸耳时刻，把耳机调到最大声，